所以我这边集中谈3个教育观念。第一个有教无类，这个有教无类其实跟刚才赫尔曼报告是有关系的，就是从这个教育机会均等的概念，它源自于教育平等。那教育平等的概念其实源自于教育民主化，对，教育是要开放给所有人的。对，教育平等有3个层面，第一个入学机会平等，第二个教育过程的平等，第3个教育结果的平等，3个层面都要考虑。OK， 我们看下一章，所以定义怎么样？第一个，所以入学机会平等是每一个人都有机会接受最基本的教育。过程的平等是什么意思？在受教育的过程当中，获得充分发展个人潜能的机会，并且公平的享有各项教育措施。最后你都能够毕业。中学教育、基础教育就是希望每个人都成才嘛，才能成才。所以有人大部分58%都不能毕业，就表示你的教育不平等。其中第2受教育阶段里面最重要的东西是什么？学生受进来的，他受教育，他是否得到公平的对待？最重要是哪一个要素？你们都做过学生吗？啊？你们觉得在受教育过程里面，最关键的是哪个因素？什么东西？啊？老师啊？啊？老师还最重要，对不对？好像刘振东老师是一流的诗人，可是他教不到我班哦。我教到一个跟我是理科班毕业，可是你不够人，你是留台的是好，你可以教好来，教好。有没有这样？以前老师这样子的吗？英国毕业的时候教英文，本地大学毕业的时候教马来文，是不是都这样子？因为不够老师吗？结果你叫来这个好的叫那边，你讲我平衡吗？我会平衡，因为我抽蛋糕我会平衡的，我前蛋糕我就不平衡了哦。可是这个叫平等吗？分配均匀吗？我做校长第1年的时候，我很有理想啊，所以我很均匀的分配老师，我不然没办法做到每一班都一样，不过每一班都有好有坏，都这样子分配。结果有一个校长讲，我这个校长不懂得做校长，我想半天，我就很公平分配，为什么不懂做校长？应该把最好的情况放在最好的班啊，大班的家长不能得罪的吗？我的确是没有想到这一点。不过我觉得我还是坚持我是对的。所以当你做不到平等，平等是很难的啦，因为像刚才这种情况，对，好老师还是有他几个，你要分配怎么分配都很清楚。所以我们是尽量公平的分配，公平的去分配。可是再怎么公平，有时候很难嘛。有些很差的老师，他就是没有能力叫全班班，你非要给他叫全班班，公平吗？对，前面后面都有好的看，可是也没办法嘛，那这样不行吗？你要怎么样？所以那个是最头痛了，做校长最头痛，不知道放哪里啊。所以我们尽量符合一个最公正的原则，尽量不要放到最弱的地方，也不要放他强了叫不了，弱了怕给他害死，所以放到中间。中间呢，有时候也是有点吃亏的，哦，你就这样子嘛，对。当然，如果其他没有这个理念的校长很简单，最差的放到最后那班去，反正那班的家长通常都是家庭背景比较差的，通常都不关心孩子的，所以决定不会来抗议的。不是很现实的，所以说教育良心的工作就在这边。校长是不是在这方面，我要让每个人社会的是对我有好评，还是要对那是否对我有批评？有时候要看你良知了嘛，有好评不代表你做得很对嘛。对，特别是那单词题讲你很好的时候，对，见过很多啊，过孩子都单词题答过一大堆，部长女儿我都教过，过主任女儿我都教过，不过还好啦，态度还好，就看得出家教。对，现在还会这样，这样。OK， 非常好。所以我要讲什么？很多人的有教无类的观念还是停留在第1个阶段，是考虑有没有机会读书，没有考虑进来之后受到的是什么教育。这个也不奇怪，因为早年联合国在推动这个扫平脱贫运动的时候，就强调入学率，只强调入学率啊，有速度，扫盲啊。到80年代以后，还开始大家都有速度了，才考虑这个是不是受到公平的对待，那是后期的法。现在已经是
已经进到3个阶段的考虑了，所以我们不能只能停留在第1个阶段的概念。好，下一张，第2个，下一张。第2个教育观念是回半自治跟全自治，其实这个问题我是在觉得很无谓的问题啦，很无谓的，因为这个东西没什么好争的。我听说新上人吵得很厉害，因为基本上2个因素嘛，就是教育经费跟教育需求量。你的需求量大过你教育经费能够负担的时候，对，你培训老师要钱嘛，你建设要钱嘛，对不对？样样都要钱嘛，买地也要钱嘛。所以你需求量大过经费，这是半自治。如果你需求量等于或者小过教育经费，那是全自治了。所以半自治目的在哪里？提高校舍的使用率吗？降低成本吗？就是这样子。所以基本上考虑这2个问题。所以教育需求量考虑什么？生育率。我们看下一张。生育率基本因素，经济水平。只要那地区经济水平上，生育率就更多变了。第2，教育水平也一样。女性的地位也一样，对，女性如果妈妈，你老婆跟你讲我不要生，你要生你怎么生？对，现在可以大声地讲，我就是不要生，要不要离婚？是不是？以前啊，你生不出来啊，哇，很紧张，家庭没有地位哦，是不是？现在不一样了，所以不见得要生了，而且生女儿也不见得要生儿子了，是不是？观念不一样，还有生活成本，这个最重要。对，现在生一个孩子多贵。我是听我还没有结婚了，所以我很难说。听他们讲，我都觉得有。算了，有一个看到我，你结婚吗？还没有啊，好，有福气。对，现在生孩子多贵嘛。然后幼儿园也要钱，以前幼稚园不用钱的，幼儿园要钱，小学也贵。所以生育率降低，出现少子化，少子化会对教育有何影响？我们看这个新闻。08年9月14号，香港过千师生家长进行反对杀校，因为香港的生育率在全世界的排名是排到后面的，大概平均每个夫妻大概只生1胎，比中国的1胎化还要厉害。所以很多学校过剩要关闭，收生不足就要关，收生不足就要关，所以那些比较弱的学校就被杀了，我们叫杀校。下一张，所以少子化怎么样？学生人数减少，师资过多，校舍过多，所以家长的教育需求会怎么样？从过去的数量转向品质，这全世界都是这种转向。孩子生少了就会开始，所以现在家长比以前难搞。对，我们现在做老师都有感受，以前的家长多好，对我打孩子打到讲都没事。现在你试试看，为什么？因为家长对孩子要求品质要求越来越高了。哇，怎么打到这样？什么原因？你打得合理不合理？合理可能我接受，不合理的话可能要告你了。对，这个品质，所以解决之道，老师过多，校舍过多，香港是最激烈啦。对，如果还有钱的话是小班制，对，如果还想收多点全自治，所以基本上就这样。我们看一下马来西亚情况是怎么样，也是出现了，连马来人也开始生育率下降，只不过我们华人下得比较快，它也开始降。所以总体来讲，这个就是努力丁提倡全自治的背景。就是整个国家的教育需求量一直下，我的教育经费保持不动的话，表示我越来越有能力解决问题啊。这个是整个对国家来讲是好事啦，因为它的财务负担没那么重。下一张。